今天我们讲一下 OBS 的素材的具体的添加和应用。我们所有的素材都是在这里点加号键添加的。我们第一个要添加的是灭波的那个浏览器源，点加号键，找到浏览器，然后点确定。这里要填写一个网址，这个网址打开我们的灭波设置。这里浏览器源启用浏览器源，然后把这个网址复制过来，然后粘贴上去，然后这里的宽度改成1080，下面的高度1920，然后点确定。然后很多你们的那个直接不显示的是因为灭波里面有可能你们没有启用那个东西啊，就首页菜单、智能场景，有的时候你们那个 OBS 上这些不显示，就是你们设置好的那些趣味整蛊的插件不显示，是因为这里没有点立即打开。点开智能场景，对吧？然后选中音效助手、趣味整蛊，这些都是要点打开啊，点打开。趣味整蛊点打开，这边就会显示。然后这是浏览器源，我们讲下一个啊。然后接下来要讲底图，就是最下面的一张图，就是一直循环在播放的啊，一直循环播放的一张底图。我们添加媒体源，大部分的素材啊都是媒体源，因为我们的素材都是视频，视频就是媒体源，这里选媒体源就可以了。然后媒体源，我们这里可以把名字设好，尽量你们把名字都改好，因为我们后面如果要设置快捷键的话，我们要根据这个名字去设快捷键，不然很容易找不到。我们底图，先底图，点确定。底图这里要把循环勾起来啊，因为是循环一直在那里放的，把循环勾起来，然后点浏览，找到你们放素材的那个文件夹，点开，好，我们加一张底图，然后点确定。刚开始那个显示不完全啊，没关系，我们在这边右键往下拉，选中我们要改的，右键，然后变换里面有一个比例适配屏幕啊，比例适配屏幕，这就正常了。这是底图。然后跟你们讲一下，底图要放在浏览器的下面，这里的是图层，越在上面的它就在上面。比如说我们现在底图在浏览器上面的，底图就把浏览器盖住了。我们把底图移到下面，它浏览器里面的东西就出来了啊，这个你们记一下。基本上顺序是底图在最下面，浏览器在底图的上面就可以了。然后其他的媒体源都在上面。的啊，这个底图跟浏览器啊，我们就过了。然后我们现在讲一个文本，就是在屏幕上面添加字，点加号键，这里有文本，这里有个文本，然后这个随便起一个，比如说我们是弹幕，对吧？弹幕，然后点确定。这里说文字是直接在这边文字这边输入就可以了，比如说我们写3个6啊，猫猫叫，然后点确定。这里的可以改字体，然后这里可以改字体，然后外面颜色，这里可以改颜色，改字体的颜色，点确定啊，它才能生效。然后可以把它拉动过来啊，这个3个6猫猫叫，对吧？
反正到时候你们自己设啊，你们自己拉的好看一点就行了。就是你们设置好了之后，把它锁定一下。你看底图啊、浏览器啊、弹幕啊这些都锁定一下，这样就不容易。我们添加其他的素材的时候就不容易把这些位置会偏移啊。然后我们继续讲下一个，讲下面我们要去加素材。素材主要是2种，给你们讲一下2种素材，一种是底图是绿色的绿幕素材，一种是底图是黑色的黑色的素材怎么弄。我先给你们演示一个绿幕的，我们添加素材，添加一个媒体源。媒体源我看一下我们的那个素材里面，等一下啊，稍等。比如说我们那个跳舞有主播跳舞，对吧？主播跳舞那个底图是绿色的，我这边名字改好，主播跳舞。画面太小了。主播跳舞，然后点确定。这边浏览器里面把那个主播跳舞那个素材添加进来，好，然后点确定，按主播跳舞。他现在要把这个要抠图，把这个绿幕抠掉，点这边滤镜，这里有个滤镜，点滤镜，然后点加号键，加号键选择色度键，然后点确定。然后我们那个不是不见了吗？为什么不见了？是因为它播放完了。你选中这个主播跳舞，你点这个它就出来了，因为它开始播放了。你这里暂停，先暂停，然后我们在这边抠，主要就是调这个相似度。你看相似度低，它的绿幕就出来了，相似度往上拉，然后你调到这个人物就边缘尽量清晰就可以了。然后不透明度、对比度、亮度这些你们都可以去调，都可以去尝试。你们看一下哪种效果好，你们就自己去调一下啊。一般我们的绿幕就是用色度键，去调，就会调的比较干净啊。我们这边这个就调好了啊。然后位置你们自己调好之后，就把它锁定了。那你添加下一个的时候就不会弄，不容易就是弄乱。然后我们现在去加一个底图是黑色的底图，我们看一下，也是添加，然后媒体源，然后底图我看一下黑色的底图啊，稍等啊。比如说黑色的底图，我们有那个飞龙在天这是新的，或者闪电调的比较难调一点，我给你们看一下闪电。然后看先见媒体源这边先写闪电，然后点确定，该名称已被占用。那闪电1没关系啊，闪电1。然后浏览器里面添加那个闪电的这个图，然后点确定。然后也是闪电，先变换，然后比例适配屏幕，它是这样子啊，把它拉到你需要的位置然后可以先给它暂停了，先把它暂停了。现在它显示在这里，暂停掉它，你就可以去调了。这里也是一样的，点滤镜。黑色的底图我们用色值，这里有个色值，用色值去调。注意一下这里有关键啊，绿色先选中绿色，它这里有个自定义颜色，自定义颜色里面，然后这里选择颜色。选中黑色，点确定，然后在这里调相似度，在这里调到你们觉得合适的效果就好了，好吧？调到你们觉得合适，但这些不透明度你们自己要去细调，我不可能说每一个什么数值都要都给到你们，就是每一个人的这个电脑可能都不太一样
啊，你们自己在自己的那个电脑上面自己去调就好了，调到你们想要的效果就可以了啊。然后基本上就是这样，这是素材啊，几种素材都给你们讲了。然后接下来我们要讲，接下来主要要讲那个设置快捷键啊，因为我们上一节咩波的那节课里面已经讲过了，咩波的礼物对应的快捷键，比如说我们闪电是一颗小星星，对不对？闪电是一个小星星，我们咩波的闪电那里的趣味整蛊里面的快捷键如果是设的数字1，我们这个闪电的快捷键也要跟那个是一样的啊。那个快捷键在哪里设置呢？是在这里，点设置，热键往下拉，往下拉，然后我们找到那个闪电1的闪电1，对，这是闪电1。快捷键设置哪里？设这个重新开始，重新开始，你这里输入一个数字1就可以了。就是你咩波上面设的快捷键是什么啊？比如一颗小星星对应一道闪电，咩波上面是快捷键是数字1，你这里就填1就行了。就是你对应的礼物，对应的礼物，对应的素材，快捷键设置成一样就行了啊。包括这个主播跳舞也一样的，就是点设置，点热键，往下拉，你找到那个主播跳舞，再重新开始，只填这一个，就只填这一个啊，其他的播放暂停都不用填。比如说现在主播跳舞快捷键是2，对不对？快捷键是2，我先给你们设好，稍微给你们尝试一下。然后闪电1，我们的那个重新开始快捷键1，确定之后，我们到这个界面，我们按1，它就出来闪电；按2，它就出来跳舞，啊，就这么简单，好吧？然后再跟你们讲一下，就是我们这些素材，它如果我们加的这个素材它本身有声音的，你们就是我们现在比如说放2，我们听不到那个声音，我们在电脑上我们自己听不到那个声音是没有关系的。我们正常开播之后，在直播间里它是有背景音乐的啊，这是有背景音乐的。然后再讲一下啊，这个桌面的音频你不要关掉，桌面的音频不要关掉，因为你这个关掉之后，咩波的那个音效助手，咩波，等一下啊，咩波音效助手里面这些声音是需要桌面的声音去传递的，就是你这里不能把它关掉，这里的音效是要这里打开之后才有声音的，所以这个不能关掉啊。想想还有什么要教你们的？基本上主要是添加素材这一块啊，然后设置快捷键设好了就好了啊。暂时就这些吧。好，你要么横着，要么竖着，你自己去看。你先。今天我给大家录一期咩波的教程啊。首先，这个咩波安装完之后打开，它就是这个界面。这个界面我跟大家讲一下，不是直接让你微信扫码直接登录。如果你原本没有注册过咩波的话，要先去注册。没有咩波这个账号的话，要先去注册，先点立即注册。抖音号，我们的直播平台抖音，然后点下一步。这里的抖音号可以随便填，没关系啊，这个后面都可以开的，后面都还可以设置的。下一步，弹幕链接跳过，然后这边，然后我们再用微信去扫码。稍等一下，我微信扫个码。然后这是登录了之后的，这个是咩波登录了之后，我们现在主要是去设置啊，先去设置
首先看得到这里首页菜单，这里有个智能场景，我们基本上所有的设置都在智能场景这里面，都在智能场景这里。点开智能场景，这里有添加图层，左上角这边有添加图层。我们主要要用到的几个插件，一个是趣味整蛊，如果你们找不到的话，这里可以搜索，右上角这边有这个可以搜索。主要用到的几个插件，一个是趣味整蛊，把它添加进来，这是趣味整蛊。再添加一个音效助手，音效助手，再添加一个时钟。时钟我们一般选这个时间标准，这是带日期的。这个时钟都是要添加的，你加了这个时钟，它就不容易判定你是录播啊。所以这个时钟是要添加的。这些主要是这3个插件，主要用到这3个插件。然后这里要点启用竖屏，启用竖屏，因为我们现在播的是竖屏的直播间啊，这里点启用竖屏，它那些东西都会在这里。然后跟你们讲一下，音效助手它是没有，你看音效助手就是我现在在拖动的这个框框，它就是这个啊，它是没有那些图标的，音效助手是没有图标的。你这边鼠标移到这里，这里有个隐藏，把这个直接隐藏了，不然你开了之后，它 OBS 上会显示这个框框在那里就很丑。这里有个隐藏啊，音效助手这边最右边有个隐藏，可以把它隐藏，就可以把这个框框隐藏掉。这个框框随便放哪里都无所谓，隐藏了就 OBS 上开播的时候就看不到了啊。这是一个。然后我们先讲最简单的，先讲这个时间标准。你看到的这个就是什么背景啊，什么这个形式啊，就是这里有个皮肤，这里是付费的，开了 VIP 它才能用这个皮肤。我们一般都直接用免费皮肤就可以了，然后背景啊，可加可不加的，你们看怎么清晰。背景可以加可以不加，这边菱形、方角、仰角，你们这些看你们自己喜欢啊，这都是可以，你们自己去弄，你们看着怎么清晰、怎么合适、怎么好看怎么弄，好吧？这个颜色配置项你们自己去可以设置的，这些都是你们自己去调，按你们自己的喜好，好吧？这个时钟就是你调好之后，到时候把那个位置放好就不用管它了啊。一般我们一样东西调好了，位置固定了之后啊，我们这边都有个锁定。你看这里有个锁定，就是你位置跟你的那个 OBS 已经匹配了，位置都已经匹配好了，你就直接这边点锁定，就免得以后不小心碰到啊，不小心就拉动了。这个锁定之后，它就拉不动了啊。这是一点啊，这时间是最简单的。然后我们现在讲那个音效助手，讲这个音效助手我们怎么改？直接点这个设置面板是没有什么东西的，这里没有啊，直接点设置面板是没有的。那我们音效助手是在哪里编辑，在哪里设置？这里要立即打开。包括我们开播的时候，我们这些都是要打开的。开播的时候，把音效助手跟趣味整蛊都是要立即打开的。时间是可以不用点其他的，它就已经在工作了的。可是音效助手跟趣味整蛊，它是要点立即打开。打开之后，在这里编辑，这些是默认的一些自带的，都可以把它删掉，不要的啊。点一下编辑模式，把这些原来的全部删掉，点批量删除，然后这边有个全选，全部删掉。我稍微留一个，我给你们做演示啊，把这些全删掉，全删掉之后，我们加自己的特效，加自己的那个声音音效，点添加，对吧？标题都要填的，随便填个标题，然后图片随便选个图片都没有关系啊。音频
我这个电脑上没有装那些东西啊。音频就想把你们要加的什么音效添加进去就可以了。这边添加好，这个快捷键是不用管它的。给你们讲一下，音效助手里的这个快捷键是不用理会的，不用理会。我们只弹幕，因为音效助手一般那什么猫叫、狗叫、青蛙叫什么的啊，收礼物感觉有点过分。这里礼物虽然说是也是可以，比如说别人送一个啤酒，然后那个猫叫一下，狗叫一下，我感觉没必要。这里我们一般都是那个用弹幕去触发，比如说是666，对不对？666就是直播间里别人就扣这3个6，多扣一个6它也不会触发的，就扣这3个6就会触发你设置好的这个音效。弄好了之后直接点添加就可以了。啊，弹幕666，它这边设置好之后，你弹幕你填的什么，然后你直播间里其他人扣这个弹幕的时候，它就会播放这个音效。这个音效助手里面的这个音效助手是跟 OBS 关系不大的啊。然后我们，因为我这边没有音效，我拿这个原来的音效给你们举个例啊，它基本上设置好了就这样，这个弹幕随时都可以改的啊，弹幕随时都可以改的，弹幕设置好之后，比如说我这个是666，这设好之后不需要点什么确定啊什么的，它设好了它就是设好了，你退出编辑就行了啊。编辑模式你看点进来它就是666，这里不需要点什么确定，也不需要预览啊什么的，这个快捷键也不需要去设置。再讲一遍，这个快捷键是不需要去设置的，你只要弹幕设置好了就好了，弹幕设置好了就好了。然后我们退出编辑啊，它这个就会放。然后在这里给你们延伸一下，就音效里面加的这些猫猫叫、狗狗叫，它放出来的是咩波，它自己放的。OBS 上面添加的一些素材啊，你在 OBS 上播放的时候，你可能在电脑上你听不到它的背景音，听不到它的那个声音是没有关系的。你只要那个素材，它本身那个素材是有声音的，你添加到 OBS 之后，开播的时候直播间里出来那个特效，它都会有声音的。这个题外话，就这里加的这些声音的那些声音是咩波来播放的，就是你看你在 OBS 上面，你在电脑上面是可以听得到的啊。这一点啊，然后再跟你们讲一下啊，你这个一定要点立即打开，它才会有用，它才会生效啊。就是你们准备开播之前，把这个音效助手要打开，然后一直放在这里，一直放在这里。如果忘记了也没有关系，你开播之后，哪怕你开播之后，你别人扣了个字没声音，没关系，你回来这里重新立即打开就可以了啊。这个音效助手就讲完了，音效助手就这么简单啊，好吧。然后我们讲趣味整蛊啊，趣味整蛊这个是最重点的啊，这个底图啊皮肤一样的，选中趣味整蛊右边。皮肤使用免费皮肤，这里你就很直观的可以看得到啊。然后这些你都可以按照你们自己的喜好去调啊。这显示次数不需要勾起来，你打勾也没关系啊，就显示次数，它一般不显示出来的。然后这些都是可自己去调。我们主要讲设置面板。趣味整蛊的设置面板，这是就是要讲这了再说一下，你如果 OBS 上面不显示这个界面，都是因为你没有点这个立即打开。你这个立即打开之后，它这个图层它就会显示在 OBS 上面啊。如果你们 OBS 上没有看到这个图层，来这边立即打开就可以了。然后趣味整蛊里面的那个快捷键，我给你们讲一下。我们设一下啊，你看默认的这个商属叫，你反正到时候都自己去添加，在这里点添加啊，我全部都给你删除了。最后一个好像删除不了，最后一个删除不了没事啊。就礼物
然后比如说我们要送一个啤酒，然后那个啤酒这个整蛊描述叫什么？比如说我们啤酒是一个闪电，对不对？会放一段闪电是？哎呀，等一下，闪电。哎呀，输入法调不出来，闪电。闪电，这个名字7号这个名字，你看这里实时更新的，就送啤酒，这个啤酒叫闪电啊，什么召唤闪电，它这里都实时就会更新的，召唤闪电啊。主要是这里事件类型选什么？它有鼠标事件跟键盘事件，我们都是选键盘事件，然后按键选组合模式，一般选组合模式啊，这个。当然，单键模式也可以，看你们自己啊，就是不要跟别的按键冲突。如果你们那个特效没有办法正常播放的话，过来把按键改一下，可能跟其他的键冲突了啊。我一般会设的比较复杂 ，Ctrl Alt 加1，我一般都是 Ctrl Alt 加数字，这里可以设9个数字 ，Ctrl Alt 加1。这个按键，我跟你们讲一下这个原理啊。这个按键是要跟 OBS 上面的那边的按键是要匹配的，不要每一个礼物每一个礼物对应一个特效，对不对？这个礼物跟它对应的特效都是对应同一个快捷键。你这边设的这个，比如说这个啤酒，你设的是这个快捷键，你在 OBS 上啤酒触发闪电特效。你 OBS 上添加的那个闪电特效的快捷键也要是这个 Ctrl 加 Alt 加1。我跟你们讲一下原理啊，因为是咩波，它能识别到直播间里收到的礼物。直播间里有人给你送了一个啤酒，咩波它就会去按一下这个按键，咩波只会按到这个按键。OBS 是什么 ？OBS 是因为咩波按了一下这个键，按了之后 ，OBS 会给出反应。把那个特效，把那个素材给它放出来，这样就实现了收到礼物自动播放素材，明白了吗？这个原理明白了吗？然后这个按键时长我们这边选默认也可以啊，或者把它改短一点，改成100。你们点这个问题这里都可以看，这是按键按住时长，不分游戏。为什么这个时长？有时长的，因为有些游戏一个键按住很久，会有别的什么特效。我们都是用100，或者用200也没事，用50也没事。它只要按下去就可以了，按一下就行了。这个间隔怎么填？就你这个素材，比如说这个闪电它是几秒的素材，你这边就填几秒啊。它是按钮直线间隔，就按下这个键之后，按下这个键之后，过多少秒它再执行再执行。毫秒，我们一般，比如说这个素材是4秒的，我们就填400就好了。素材如果是4秒的，你就填400；如果是12秒的，填什么？1200啊。这里跟你们讲一下啊。你看这个礼物对应这个特效，这个礼物对应这个快捷键，这个就设好了，这里就设好了，把它关掉，再添加另外一个，比如说小星星，对吧？召唤什么？召唤猫猫，什么召唤狗狗，这名字你们自己起啊，根据那个素材去起。召唤猫猫啊。键盘事件，你看这个的快捷键不能跟这个冲突，每一个礼物的快捷键都要不一样啊。Ctrl Alt 加2，然后你说这个召唤猫猫 Ctrl Alt 加2的快捷键 ，OBS 那个猫猫的那个素材，它的快捷键也要是这个，明白了吗？然后这些间隔你就根据那个素材的时长来填就好了。刚才说错了，这个按键时长它是1000毫秒，这里是1000毫秒等于1秒，
这里是100是不够的，说错了，你这里就默认200就行了啊，默认200。然后间隔素材如果是12秒的，要12000毫秒，它是1000毫秒等于1秒。如果素材是12秒，你就写12后面加3个连。如果是4秒的，它就是4后面加3个连，4000啊。这个纠正一下。啊，这是趣味整蛊，你们要加几个？你们要加几个特效，你们就加几个。要加几个特效就加几个。然后我要跟你们讲的是，还有一个，我想一想啊，对我稍微带另外一个东西啊。这个趣味整蛊这个插件，它是只能添加一个的，就是你这边再添加图层，再添加一个趣味整蛊，它是加不进来的。这个趣味整蛊，它这个里面的东西，所有的设置，我加了2个，先删掉一个。这2个趣味整蛊，虽然说是2个趣味整蛊，但是它这里面的设置都是一样的，你改一个，另外一个也就自动生效了。所以这里是趣味整蛊是只能加一个，不能加2个，好吧？你们要加的东西很多的话，比如说他加的东西很多，他可能是一长排，你们觉得不好看，是不是？觉得不好看，那怎么处理呢？我教你们一下，可以添加图层，然后礼物，我看一下啊，有个礼物文本。礼物文本简洁，选这个礼物文本简洁。这个文本是可以添加很多个文本的。我为什么要跟你们讲这个？就是如果我们这个要收到的礼物，就这个趣味整蛊要加的东西很多，一长串，我们可以把这个隐藏了，把这里隐藏了，这里隐藏之后。那个 OBS 上看不到，然后这些礼物文本简洁，它只是一张图片，啥意义都没有，它只是一张图片啊，它只是一张图片。但是这个图片它可以随意的换位置啊，随意的换位置，你一个放那边，一个放这边。你趣味整蛊，假设趣味整蛊你有4个趣味整蛊，对不对？有4个礼物，4个按键。这里比如说这里有4个，你有2个，把它可以放在这里，2个放在这里，就是把这个隐藏之后，就让别人看到这张图片，要比如说送什么东西，他会召唤什么，这是可以分割的。你如果在趣味整蛊里面加的话，它只会加一长串，它是换不了位置的。你就可以选择把这里隐藏了，想换位置的把这里隐藏了，然后把这些改成跟你的趣味整蛊里面的那些一样的就行。我这个可能这是题外话，你们学一下，有需要的人可以学一下，无所谓的。你们如果要那些东西很少的话，就不用加，没关系，就只加2、3个特效的，那你就直接用趣味整蛊好了。这个礼物文本就不需要了啊，删掉。好了，基本上就是这样啊。再强调一下，就是音效助手跟趣味整蛊，你们开播的时候都要点击立即打开，你不打开的话，它是不生效的。音效助手打开了，把这个放在那里，趣味整蛊打开，然后它这个图才会显示在 OBS 上面。然后这个灭波的教程基本上就是这样。最后带一句别的，带一句另外一个东西啊，这里带一句就是我们要推流的时候，这里要把这个浏览器源这个打开，然后把这个网址，就 OBS 要推流灭波的时候 ，OBS 上面添加浏览器，然后把这个网址输进去，你要把这个勾打开的，启用浏览器源啊。然后灭波就这么多了，啊。
然后有问题再随时联系我。哦，还有一点忘记说了，就是我们开播之后我们要把弹幕连上去，弹幕连接成功之后，它才会生效。就是你 OBS 开播之后，你灭播这些都打开，对吧？里面设好的那些智能场景啊，里面音效助手、趣味整蛊都点打开，打开之后，然后我们回到灭播这里啊，灭播点这里是可以移动的，点这里移动不了，点这里是可以移动的。我们要把弹幕这里要打开，这里要打开，然后你如果等待这里提示连接成功，它就开始工作了。弹幕连接成功，这里会提示了弹幕连接成功，然后它那个灭播就开始工作了。然后你们的抖音号在这里改，输入你们自己的开播的抖音号，如果连不上去的话，还可以在这里点重连弹幕，点重连弹幕，其他的可以不管，主播认证不认证你也没关系的啊。就是重连弹幕连接不上去，就把这个弹幕助手关了，再重新开。只要它提示弹幕链接成功了啊，这灭播就正常工作了啊。关于灭播就是这么多，就是这么多了。